我们从以实玛利出海慢慢说起。以实玛利一开口，就像一个在陆地上待不下去的人。他走向港口，走上捕鲸船，因为有些人的心一旦发闷，就会想去海上听风。有些人走向大海，是因为陆地已经无法安放他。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白鲸开头不能急着下判断。以实玛利一开口，就像一个在陆地上待不下去的人。先把人放到这个处境里，后面的欢笑、难堪、失败和醒悟才会有来处。今天我们要听的是美国作家赫尔曼·梅尔维尔在1851年写成的《白鲸》。他写港口、甲板、精油的气味，也写亚哈船长心里那道被白鲸咬出的伤口。你若是第一次踏进这个故事，不必急着判断谁对谁错，先跟着以实玛利出海，看一艘船怎样把整个人类的小与大的问题都带到无边大海上。这便是一趟关于执念、友谊与沉默的回声之旅，也是一次把伤口和海洋都听清楚的长途航行。慢慢讲，慢慢听才好。他走向港口，走上捕鲸船，因为有些人的心一旦发闷，就会想去海上听风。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船舷旁边安静下来，人物还站在原处，心却已经不在原来的地方。先看外面的事。以实玛利一开口，就像一个在陆地上待不下去的人。他走向港口，走上捕鲸船，因为有些人的心一旦发闷，就会想去海上听风。事情好像只是这样发生了，可真正的力量在于他让人物第一次从原来的生活里偏出去。偏出去这一点很小，却足够改变后面的路。白鲸在这里写的不是一个标签，而是一个人怎样被自己的愿望推着走。有些人走向大海，是因为陆地已经无法安放他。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以实玛利一开口，就像一个在陆地上待不下去的人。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以实玛利出海会变得更重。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捕鲸船上的世界的门口。这一幕要问的不是谁更体面，而是人为什么会把自己的命运压在一个执念上。这像家里一次没有说开的争执，事情不大，却会在心里放很久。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捕鲸船上的世界。所以以实玛利出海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故事往前走，来到捕鲸船上的世界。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船上有来自不同地方的人，有信仰，有笑声，也有各自的命运。大海把他们放到同一块木板上，谁也不知道这趟航行会把他们带到哪里。一艘船可以很小，却装得下整个人类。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以实玛利在船上遇见奎奎格，一个来自南太平洋的捕鲸手。两个人语言不通，却能在一张床上、一条绳子上，一次出海里成为朋友。梅尔维尔写这段友谊，是要告诉我们，在无边大海上，人最先需要的也许不是身份，而是彼此托付。裴阔德号因此不只是一艘工作船，它像一个小型的人间。以实玛利一开口，就像一个在陆地上待不下去的人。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
现在又走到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船上有来自不同地方的人，有信仰，有笑声，也有各自的命运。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大海把他们放到同一块木板上，谁也不知道这趟航行会把他们带到哪里。到了这里，他已经不只是被事情推着走，也在用自己的性格把事情推向更深处。风暴像一位不说话的见证人，把人物的迟疑、骄傲和不舍都留住。再看人物心理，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大海把他们放到同一块木板上，谁也不知道这趟航行会把他们带到哪里。他未必说得清自己要什么，可他的眼神、动作和停顿已经替他说了。人在命运面前，常常先用身体做出选择，后来才给这个选择找理由。捕鲸船上的世界好在没有把人物讲扁，他有理由，也有盲点，有可怜，也有可气。一艘船可以很小，却装得下整个人类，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捕鲸船上的世界会变得更重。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白鲸的阴影的门口。这一章真正刺人的地方是自然究竟是敌人，神秘还是一面镜子。这像一个人明明想靠近，却偏要用冷话把自己挡住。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白鲸的阴影。所以捕鲸船上的世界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再往下听，就到了白鲸的阴影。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他失去一条腿，心里也像被白鲸咬掉一块。他不是单纯要捕鲸，他要向一个无法解释的力量讨说法。真正可怕的东西，往往先在人的心里变大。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白鲸墨笔，迪克在书里几乎像一种符号，它白的刺眼，大的无法测量，也沉默的从不解释。水手们传他的故事，亚哈把它放大成世界的恶意，以实玛丽却更像在旁观一场人类如何把无法理解的痛定到一个具体敌人身上。真正可怕的东西，往往不是海里的鲸，而是人心先把恐惧养大。裴阔德号不是普通的船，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现在又走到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他失去一条腿，心里也像被白鲸咬掉一块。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他不是单纯要捕鲸，他要向一个无法解释的力量讨说法。到了这里，他已经不只是被事情推着走，也在用自己的性格把事情推向更深处。这一段要慢慢听，脚步声、停顿、没有说完的话，都比大声表态更有分量。如果把这一段当成一场夜里讲给人听的故事，就要把气口放慢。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他失去一条腿，心里也像被白鲸咬掉一块。他不是单纯要捕鲸，他要向一个无法解释的力量讨说法。让每一个动作都有一点停顿，
让人物还没说出口的话浮上来。这样一来，后面的转折才不会像突然发生，而像早就埋在土里。这一章让人心里一沉，是因为人物不是忽然变成这样，他只是把早就藏着的东西做了出来。真正可怕的东西，往往先在人的心里变大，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白鲸的阴影会变得更重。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亚哈的执念的门口。把话说白一点，亚哈船长追逐的到底是白鲸，还是自己心里的深渊？这像年轻时做过的一次倔强选择，当时以为只是一步，后来才知道是一条路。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亚哈的执念，所以白鲸的阴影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到了亚哈的执念，人的心事开始露出来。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水手们听着传闻，望着海面，像在等待一个神秘的审判。真正可怕的敌人，常常先长在想象里。仇恨一旦成为信仰，就会把所有人拖进风暴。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亚哈第一次真正露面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他失去一条腿，却把整条船、整只船员、整个航程都绑在自己的伤口上。他不是说我要捕鲸，而是说我要向一个无法解释的力量讨说法。当一个船长的私人仇恨变成全船的使命，理性就开始退场，狂热就会接管甲板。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现在又走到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水手们听着传闻，望着海面，像在等待一个神秘的审判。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真正可怕的敌人，常常先长在想象里。到了这里，他已经不只是被事情推着走，也在用自己的性格把事情推向更深处。人越想抓住一件事，指缝里露出去的东西往往越多。这一章还有一层，是人与人之间的距离。亚哈船长出现时，船上的空气都变了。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前一刻还像可以回头，后一刻就已经难以回头。很多关系，很多命运，都是这样从一个并不显眼的地方开始错开的。从亚哈的执念往里听，能听见一个人想要逃开命运，却又一步步把自己送到命运面前。仇恨一旦成为信仰，就会把所有人拖进风暴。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亚哈的执念会变得更重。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
他已经把人物推到海洋的沉默的门口。很多年以后再回头，这里留下的问题还是人为什么会把自己的命运压在一个执念上。这像深夜里忽然想起的一句话，当初说得轻，后来才听见里面的重量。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海洋的沉默。所以亚哈的执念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前面的线到了海洋的沉默这里慢慢收紧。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他的声音有力量，也有危险。一个人的伤口如果被当成信仰，就会把旁人也拖进深水。自然不回答人的问题，只让人听见自己的回声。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大海在白鲸里几乎是一位沉默的审判者，他不给亚哈答案，也不替以实玛利解释人生，只把风暴、平静、深水和白影依次摆出来。人越是对着大海喊问，越可能听见自己心里被放大的声音。梅尔维尔写海洋的沉默，是要我们看见自然不是敌人，也不是朋友，它更像一面太大的镜子，照出人类自己的狂热与空白。白鲸越不出现，越在人的心里变大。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现在又走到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他的声音有力量，也有危险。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一个人的伤口如果被当成信仰，就会把旁人也拖进深水。到了这里，他已经不只是被事情推着走，也在用自己的性格把事情推向更深处。前面欠下的情、债、误会和欲望，这时候都换了一种样子回来。把这一幕放在整本书里看，它不是旁支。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前后连起来，就能听见一条暗线，人物每一次想抓住什么，都会同时失去一点什么。到了这里，人物身上的软弱和尊严缠在一起，分不开，也不能简单分开。自然不回答人的问题，只让人听见自己的回声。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海洋的沉默会变得更重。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梅尔维尔的深海的门口。人物自己未必说得清，可这一章一直在问，自然究竟是敌人、神秘，还是一面镜子？这像有人为了保住脸面，反而把真正珍贵的东西推远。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梅尔维尔的深海。所以海洋的沉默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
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真正难的一步藏在梅尔维尔的深海里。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他写冒险，也写人类理性触不到的黑暗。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梅尔维尔写鲸，几乎是在写一部关于存在的百科全书。他写鲸的骨骼、经由捕鲸工艺，也写人面对巨大未知时的谦卑与狂妄。大海不会回答亚哈的问题，他只把船、人、白影和风暴放在一起，让人听见自己的回声。读到这里会明白，白鲸为什么既是冒险小说，也是美国文学里最深的哲学航程之一。亚哈把全船人的生活变成自己的复仇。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现在又走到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真正的代价不是立刻哭出来，而是从此以后再也回不到从前。讲到这里，别急着替人物辩护，也别急着责备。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先让他在自己的处境里站一会儿，只有这样，后面的痛才不是空的，后面的醒悟也不是硬贴上去的。这一段最怕讲成结论，他更像一个人站在门口，明知道要付代价，仍然往前走。他写冒险，也写人类理性触不到的黑暗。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梅尔维尔的深海会变得更重，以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今天为什么还读他的门口。走到这里，最难绕开的还是亚哈船长追逐的到底是白鲸，还是自己心里的深渊。这像一扇拖了太久才推开的门，门开了，里面的人却已经不是原来的人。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后面的路已经露出一点影子，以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这会把白鲸继续推向今天为什么还读它。所以梅尔维尔的深海不能匆匆带过，它像一粒埋下去的种子，后面的相遇、误会、报偿和醒悟都会从这里慢慢长出来。最后故事落到今天为什么还读它，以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白鲸讲到最后，不是告诉我们不要追求，而是提醒我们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这句话不是先摆出来的道理，而是从这段经历里慢慢长出来的。170多年过去，赫尔曼·梅尔维尔写下的亚哈仍然站在我们面前。他提醒每个时代，不要把私人仇恨包装成神圣使命。真正的清醒是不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这句话若只停在讲义里就太轻，要放回甲板、风暴、白影与幸存者的讲述里，才会一直亮，也才会一直响。赫尔曼·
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前面那一步还没有完全过去，现在又走到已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这不是另起一段，而是就选择开始结出新的后果。白鲸讲到最后，不是告诉我们不要追求，而是提醒我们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这一笔落得很轻，却把人物心里的方向带出来了。故事走到这里，日光还在，人却已经被命运带着走过很远。最后这一段要往回照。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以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白鲸讲到最后，不是告诉我们不要追求，而是提醒我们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前面的愿望、误会、冲动和亏欠都聚到这里，人走到结尾时，才会发现许多事情早在开头就已经有了影子。最后这一章把人的得失都放低了，只留下他曾经怎样爱，怎样错，怎样醒来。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如果只当成漂亮句子就轻了，要放回人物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忍下去的难堪里才有分量。再往细处听，这一章里最有味道的不是大事，而是人物没有完全说出口的那一点，以使玛丽幸存下来，像从深渊旁边被捞回来的讲述者。人在这种时候往往会把自己包起来，嘴上说的是一个意思，心里藏着另一个意思。等到后来再回头，今天为什么还读它会变得更重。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到那时才知道，眼前这一点迟疑、冲动或沉默并不是可有可无的，他已经把人物推到今天为什么还读他的门口。最后再看一眼，故事真正留下的仍是人为什么会把自己的命运压在一个执念上。这像许多年后走回旧路，路还在，心里的少年已经走散了。所以这一章不只是书里的事，它也会让人想起自己曾经绕不开的那一段路。走到最后，前面的许多声音都回来了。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不只是捕鲸冒险，而是人类怎样在无边大海面前照见自己的理性、狂热和无法命名的黑暗。他们不再催着人物往前，只在身后慢慢低下去。等白鲸走到这里，外面的风慢慢落下，留下来的不是一句漂亮话，而是一种很轻却很久的回声。愿你合上这段故事，仍记得赫尔曼·梅尔维尔写下的那一点清醒与悲悯。别让一个伤口替你决定余生的方向，也别忘了，大海从不会替人回答，它只让人在回声里重新听见自己。这海风今天听来仍然清楚，也仍然温热，像一句迟到的明白，也像一次迟到的和解，更似梅尔维尔留给读者的那一片深海。愿你在合上故事后，仍能在平凡日子里听见远方海面那一下轻轻的回响。也愿你在下一次被某种执念拽住时，能先停一停，问问自己，这究竟是在追一个答案，还是在替旧伤找一个出口。亚哈与白鲸的故事会淡去，但那种把整个人压在一件事上的劲头，今天仍会在我们身上出现。所以读白鲸，不只是读一场海上的追逐，也是读人怎样在看不见底的地方，仍然选择继续向前。愿这段回声在你心里也能停久一点，像船灯照过黑水那样慢慢亮起来，久久不散，余温仍在，真好。